害怕恐慌的就是没有吃的没有喝的嘛，然后给外界也没法联系，家人亲人也联系不上我们，肯定也很担心，我们也很着急。然后恐慌的还有害怕再有就是更严重，肯定很担心呀。而且我们是负一负二全部都是满了水，然后害怕这个安全自身的安全问题，人身安全问题。就是我去拍照片，那堤库口我看水流急，没敢往前去，离多远我下去，刚下去水流就把我冲倒了，然后我举着手机坐在下面，还没完全下坡道，水还浅，然后鞋也冲跑了。就是这两天，就是虽然不上班，然后难得的清闲啊，不上班，但是我们精神很紧张，整个也就睡不着觉，包括半夜就一听到有人喊就立马就赶快起来了，趴到窗户那儿去往外看。